到家了，哎，我家胖子不积极，来了，八级哥，八级哥，嘿嘿嘿，你听不听话？你听不听话？你听不听话？粘了粘了粘了，像粘虫，你看这个小粘虫了，小粘虫了，小粘虫了。小年终呢？听不听话啊？听话没有？婆婆呢？啊？我家婆婆呢？哎呦，帅哥，帅哥，帅哥！哎呀，哎呀！可粘可粘了，可粘可粘了！哎呦啦！么啊？热死我了！哦，果子，花都干了，看没有？啥子出来了？啥时候了？嗯，啥子出来了？可以了，我过快呀，太低俗。哪个回来了？老记得了。哪个回来了？谁记得了？哪个回来了？哪个回来了？嘿嘿嘿。哪个回来的？我不是还要回。哎呦，我太阳了，胖子，感觉是他逃荒回来的。胖子，哎呀，你看这太阳都晒白了，昨天下暴雨，今天太阳白了。刚下雨吗？刚才下雨了，雨呀。看我院子里的花，哟，好漂亮哦，这个麒麟。大家看我这个麒麟啊，是我的骄傲。哎，我这个圆心为什么养不圆呢？你在它旁边放个镜子，给它参照一下，什么叫圆？那就会长圆了。哎，这个长高了，哥，真的长高了，长高了。我不能对屏幕说起来了，哪一天不说起来？怎么会吗？妈不知道开了个灯呢，你开一下，你开一下，你开，你开，开完了，你开，这个开的，你开，但是你忘记了，忘记过了，这个，那你晚上怎么过的呀？中秋节，开了吧？档位几档？几档？一二三，一二三四档，开四档。对，开四档。好，你别动啊。开始档，开了，开了，开了，看没有？哦，都不怎么开个。看没有？开开了，灯关了。娘啊！啊，等你关灯，会了吗？嗯，会了。我过了吗？开，我就搞不散。我妈咋过来的呀？妈住严格了啊！严格。你们一直住家吧？我吃了，吃一半呀。吃一半。会了吗？老肖远程遥控丈母娘给我煲鸡汤，其实让弟弟然后杀过来的啊。这个后面放，这个在后面放。又是一只鸡，哎呀妈呀，有个妻子都拿出钱了，我要上医院。我妈昨天的菜还拍个照，看到你妈丢钱了。可以那个骗你，那位还美颜呢，还美颜呢。我的问题是，可气的是你给我留这么大个猪脚，两天啊！你这是让我吃剩菜呢？一只猪脚给我留这么多，不吵不吵。多少？然后昨天我们不是在柳州嘛，家里面就是很大很大的雷，他连了两个电话求救女婿，女婿啊，电跳闸了，女婿啊。这个鱼吃的氧气罐给我换了，太大了，鱼一会儿又停电了，整天我们两个也担心的要死。今天赶紧的赶回来了，非常的感谢昨天晚上支持云姐的朋友们啊。那哇，我妈真是信息力量大了。那如果是说在。大家收到货之后有任何的售后问题，如果找顾客不能及时回答的话，请一定记住来找我，我一定会尽快的帮大家处理。昨天现在是胃很痛，一晚上没睡，
我今天就给大家勉勉强强的就交差了，我回来了，然后明儿见，啊，老爹，你不听话的老爹，那么多，那么多，那么多，快点儿弄好了。